我们的价格是25.99万元起，然后还有10倍的膨胀，还有十倍膨胀又减10000。对，那最后呢，我来帮夏叔来总结一下我们头号玩家计划。那么此时此刻呢，我们的极月01的预订通道已经全面开启了，就在我们的极月 APP 以及微信小程序上完成1000元的意向金支付，你就可以成为头号玩家了。那像我一样成为头号玩家之后呢，你支付的意向金在支付尾款的时候是可以抵扣10000元的，因为是10倍的膨胀，机会非常的难得。那另外每一位头号玩家都会有自己的头号的任务，比如说你邀请身边的朋友下订，那刚才我就成功邀请了小新以及大宇去完成下定，那最后购车之后呢，就可以分别获得等值5000元的奖励，一个人5000，两个人就是10000块。